朋友大多对身材不满意，满意自己的体重吗？不满意。为什么？太胖，还是会想要更瘦一点的。这为什么？就穿衣服起来会比较好看呢。瘦还要再瘦，一味追求瘦，后果严重。这名25岁的李小姐，身高157公分，体重只有29公斤，不但瘦成了纸片人，生理期3年没来。那他跟我回溯说，他吃3年为什么一直没来？因为他曾经瘦到29公斤，有时候吃了东西以后，有时候会去马桶把它抠抠抠，把它自动的催吐出来。到后来会死亡，你知道吗？知道啊。另一名减过头的病患是29岁的蔡小姐，结婚2年始终不孕，医师发现已经停经半年多。如果说她太瘦，她的立泡刺激素、黄体生成素没有办法来督促排卵。她的卵子永远是不成熟的，永远是在卵巢里面，所以就不排卵，所以她就没有月经，也会导致不孕症。过度减重影响内分泌运作，干扰排卵，甚至不孕。一旦变成精神性厌食症，可能造成器官衰竭死亡。医师说，健康比自以为是的外貌重要多了。大爱新闻张泽仁、欧阳光辉彰化报道。他是我。